要说 BBA 当中谁内卷最严重，那还得数奔驰啊，这下子直接掀桌子不干了。价格方面从30万一路跌至13万，现在入手确实是一个好时机，而且开出去也是非常有面子。现在月薪5000的上班族都能够圆你奔驰梦，跟我一起来看看奔驰降价到底有多狠吧。第一款奔驰 GLC， 虽然这款车在外观方面不如奥迪 Q5 硬派，看着比较袖珍，但是这款车的行车质感、车内的豪华程度还是很不错的。而且在动力方面，全系都是 2.0T 发动机，起步不仅快，换挡还非常的平顺，这完全得益于 9AT变速箱的加持。只不过入门级版本马力只有197，个人觉得还是入手它的高功率版本比较划算，因为0-100加速能够达6.9秒，是想都花30-40万的，还不如咬咬牙上高功率呢，开起来肯定要比低功率爽太多了。现如今这款车优惠力度也是非常的大，官方指导价40万6300到53万1300，狂降10万，入门级版本30万就能够拿下，价格确实很可以，而且空间方面也是比较宽敞，轴距近3米，车长4米826，坐进车内不仅能够给到你很好的宽敞空间，还能够给到你最极致的行车体验。30万的价格买一个奔驰的 GLC， 个人觉得非常的划算，对此你怎么看呢？第二款奔驰 GLB， 如果你平常有自驾游的需求，那么入手这款车准没错，尤其是它的 2.0T 七座版本，目前价格方面更是一路暴跌，指导价29.98万到36.48万，优惠能够达到106,000，裸车现在19万就能够入手，而这是它 1.3T 五座版本，推荐你考虑 2.0T 七座版本，优惠后的价格是26万1700，马力能够达到190，匹配8档湿式双离合，0-100加速能够达到8.8秒，空间方面也是非常的够用，而且作为同级别里面唯一一个七座车型，虽然第三排座椅会出现坐小板凳的情况，但是有总比没有强吧。而且价格方面只贵出了10000，还是奔驰，开出去也是比较有面子。车长4米638，轴距2米829，车内的空间非常的够用，只不过就是在外观方面看着比较突兀，感觉和四不像没有什么区别。不过实话实说，开着还是非常的棒。现在价格优惠力度也是比较大，预算充足，考虑 2.0T 七座准没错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第三款奔驰 A， 预算不足还想考虑一款轿车，那么这款车确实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相比奔驰 C 动不动200000的价格，这款车则是显得尤为亲民。目前官方指导价21.48万到26.48万，综合优惠84,000，裸车13万就能够入手，价格方面优惠力度非常的大。要知道这款车在之前定价更是高达30万，现在只需13万，它不是价格屠夫谁是呢？只不过在动力方面就不要想着有什么强劲的表现了，全系 1.3T 发动机，最大马力163，匹配7档湿式双离合，0-100加速最快能够达到8.3秒。无论说高功率还是低功率，它的动力表现其实都差不多，而且它高功率版本价格优惠完会是在17万，个人觉得不是很划算，因为这款车非常适合那些手里预算不足、虚荣心比较大的消费。车长4米662，轴距2米789，车内的空间也是比较宽敞，而且内饰方面还是奔驰的味道。现在跌至13万，入手准没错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以上这三款奔驰车型价格方面来到了谷底，你更喜欢哪一款呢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